梅花，唐·崔道融。树萼初寒雪，孤标画本难。乡中别有韵，清极不知寒。横笛贺愁听，斜枝已并看。朔风如解意，容易莫摧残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梅花初放，花萼中还含着白雪，梅花美丽孤傲，即使要入画都会担心难画的传神。花香中别有韵致，清雅的都不知道冬的寒冷。心中愁苦之人不愿听那哀怨的笛声，并屈倚着梅枝独看着风景。北风如果理解我怜梅之意，就请不要轻易地摧残它。再读一遍。梅花，唐·崔道融。树萼初寒雪，孤标画本难。乡中别有韵，清极不知寒。横笛贺愁听，斜枝已并看。朔风如解意，容易莫摧残。